好，那个海边的部分呢，就先进行到这边。接下来呢，来进行这一个森林的部分。森林的部分它也是 4K， 那没关系，我等一下就直接用 4K 的方式来进行。拉进来建立我们的序列，然后呢，我先把它重新命名，叫做森林。4K 放到我们的专案里面。那 forest 是森林，所以这边呢有几个声音，我们来听一下。我们先来看这个森林有没有任何的鸟叫声，有没有鸟出现？看起来是，好像有一个，哦，没有，有，最后有出现，那个鸟飞进来。不过前面就看你要把它做得多安静，或是看起来会有很多生物。这个带一点风，不要。这个或许还蛮适合的。我们这个森林可能简单做，因为下一个那一个街道的部分会比较有挑战性。前面呢，我先不要有这个鸟叫，所以我就直接把它先砍掉。再加其他的试试看。这个也蛮适合的。如果你不需要有这么多鸟叫声的话呢，你现在看到老师的这个做法，就是这个是鸟叫声嘛，这个也是鸟叫声，可是呢，其他的东西都是背景的声音。那这边呢，如果我要刻意把前面的鸟叫声都去除掉的话呢，也是一样，就是我在这边要去用我们的钢笔工具，在有鸟叫声的这个部分呢，我直接把它拉下来。可是呢，把它拉下来之后，这边就没有声音了嘛。那没有声音没关系啊，因为后面还是有一个背景的声音有一个背景，另外一个背景的那个音效在这边，所以或许不用太大声。这边也是一样，等于是我刻意把有鸟叫声的部分把它降音。再做一遍。所以没有这么明显，因为如果说真的有鸟进来的话呢，那个声音才要比较明显。其实后面这边开始有了，所以我这边的声音可以比较大一点。可能有点太大声啊，不过没关系，这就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部分要有鸟的地方呢，就特别小心一点啊。如果你只是要用背景声音的话呢，就是可以互相的去搭配。
好，所以这一个森林的部分呢，那个老师就直接示范到这边，因为我要接着示范那个道路的这个会比较难一点点，但也都还好。好，这一个应该是1920乘以1080，所以我把它叫做街道 HD。那这一个的声音呢，叫做 street 这边只有3个。第一个是背景声音，全背景。然后这一个是那个轻轨进来的声音。然后这边是一个交通指挥，跟那个轻轨后半段。那这个部分呢，我就会去先选用第一个当做是我们的背景，主要的背景声音。前面有一部分可以把它砍掉。好，差不多在第4秒，快要到5秒这个地方，我们的轻轨进来。所以我们轻轨进来的时候呢，它就会有这个的声音。所以这边呢，我就要特别选用这个部分来去做，它如果5秒那个时候的那个另外第2层的音效。那这边呢，我就用我的 I 跟 O 把这个部分选取。先把它丢进来，原本的先取消连结，好，然后开始去对应它的这个动作。那它现在只有一个嘛，所以说我势必要去复制原来的，再继续去接上。所以这边呢，我就复制原本的，然后呢，直接把它贴在随便一个地方。但是你现在看到我贴的时候，怎么会贴到第一个音轨呢？原因很简单，就是刚刚跟大家讲的，我要贴的东西的时候呢，我要先确定它这边有勾选。换句话说，如果我这一个音轨我要复制，我要贴到 A3 或是 A2 的时候，我就要把其他几个都把它消除掉，几个都消除掉。所以我这边选 A3 之后呢，然后这边先去复制 Ctrl C， 这边 Ctrl V， 它就直接复制到我们的 A3 的音轨。然后这个地方呢，你就要开始再去做一下剪辑，把它的那个时间点把它弄对。因为它现在有一个，就是它每一个音效之间的这个间距是一样的，所以你要去我们要刻意的人工把它的那个时间的那个之间的长度呢，把它做对，所以这边可能要去调整试试看。OK， 像这个就比较快一点点，所以我要微调。OK， 这边看起来 OK， 那一样我再去复制，然后现在丢到我的 A2。再去做个微调，比较慢。这边再微调一点点。好，差不多。好，所以这边
轻轨的部分差不多。那除了轻轨的声音之外呢，我们可能还可以就是加一些额外的声音，比方说这边有个哨子的声音。OK， 所以假设轻轨进来，然后当然可能一些交通警察就可能会那个吹哨子，要请大家注意之类的，那我们也把它加进来。这边呢，我势必就要去增加新的音轨。对，这边去添加单个，增加单音轨道。好，丢进来。先等它进来。然后这边呢，我可以再把后半段这个也把它加进来。所以看你怎么去设计这个场景，没有说一定要怎样怎样怎样，你只要让他觉得很自然啊，看起来就是现场听到的声音，那就成功了。好，再看还有没有什么是适合放进去的。哦，这边有一个，它这个有点像类似轨道转换的那个声音。所以这边我特别选这地方 I 跟 O， 一样继续丢进来。它可以在轻轨进来之前，我先做一个准备音。刚好它这边又有一个很奇特的背景声音。我记得它后面还有一个，这个不是。好吧，这边第一个好像比较少，看有没有。哦，这个进来的那个声音。好，这边我也来抓进来试试看 ，I 跟 O。我可以把声音变大。OK， 那刚最后这个也还蛮适合的。好，所以这个街道的部分呢，它就比较需要我们真的去根据那个时候的画面去做一些客制化的处理。所以虽然只有3个音轨，可是呢，你可能就是要去把那个声音去做一下裁切，然后去对应一下，看一下它的间距间奏到底 O 不 OK， 然后再把一些额外的东西加进去，好不好？所以这是那个再给大家大概10到15分钟的时间，麻烦把这个部分也把它完成。